太久了，总觉得时间在翻倍的过，我不知道自己在找什么，只觉得丢了很多。星星还是那颗星星，但被霾遮住了光明。我怀念狗屁不同的光阴，最初的节奏你听。想回到老家和你爸，再绕着那些光腚伙计去坑里带青蛙，给俺爷爷卷袋烟，也听俺奶奶。